ダメよ。本当に本当にダメなのよ。母なんだよ，恥ずかしいなのよ。谢谢楚哥在江湖的心。阿绿晚上吃饭了吗？没吃，我身后一车炸弹，吃我身后一车炸弹鸭蛋。你提前预判了是吧？吃了。谢谢 Hydra Plus 的 SC 奶比如何评价绿色神经猫？感觉这个称呼挺适合你的。什么叫绿色神经？不是，等会儿这不是炸弹吧？这什么东西啊？哎，这为什么是绿色的？它不是黑的吗？哦，黑绿也是绿，挺好的。我怎么觉得这个称呼还挺可爱的呢？就挺是绿的吗？我怎么老记得是黑的呀？就挺好，我觉得这称呼还挺可爱的，就不知道为什么听起来像是形容女孩的，就是感觉就很难，就你跟我说这个绰号，我很难想到真的评价一个男孩子啊，这个挺好的，挺会起绰号的。